打断。喂、哎！哎呦，老刘来了！哎，是又来了 ！Jeez, baby， 先抓一。哎呦，木鸡已经被打下来了。这个2004人晕了，又打下来一个。对于 RBS 来说，这一波真的，这确实也想不到啊，怎么回事？副岛上、监狱岛上还居然还有一个队伍，只能掉头回去。人，只是他稍微粗心了一点。就默认这里基本上没人嘛，大家这种地方的位置都是肯定是哥去补人了，他不补人，我感觉还有呀，还有的打。车立大功。哇，是您这个第二颗手雷的话就大伤特伤了啊。哇，这状态越打越好啊。嗯，一把比一把顺。其实新队伍有的时候就是他觉得、我这么打其实是可以的，是对的，我就这么打能行。而且他还会发现其实他的枪也不比人差呀，对吧？我们说过职业联赛到这么久的一个时间了，其实能够到我们 PCL 赛场的枪法水平都不会差太多，就可能一丝丝微弱的差在什么细节呀、啊，然后身法上面可能会有一点差别。是的，哦、，regret 这个伊比萨也非常的帅 ，XLT 被淘汰在了第16名，那有可能进不了，那第8名守门呢？是的，关键是 YLG 他拿了以后还去拿了他的防靴，这个过点土路上面 DDT 一波刷屏带走了 DSS。也 DDT 这两局的成功率，就接车的成功率都非常高啊，很高。他还把兄弟扶起来，满边。他上波是两个人接了 MCG 四个人的车呀，嗯，这把又是把 DSS 全部接住。是的，我刚刚看到高鑫好怕，结果还是被原点 Candy 给堵了。不过 DT 这个分数影响不是很大。嗯。哎呦，出去这个镜头给的非常明白。哎呀，这里这被反打了啊！这样的话 MCG 看 KRG 兄弟之间分出了胜负啊。坦克架点很准，原点先把 Husker 给打掉，然后直接提了一把步枪去贴对方在防区小防区的 GFY 和悟空啊。悟空第一时间有点嘎住，打的还是很凶的啊，打的还是很凶。对，主要是悟空他这个车滑的有点太尴尬了。KRG 的分数，但是他的目的达到了，把 KRG 逼到了南部。哦，怪兽直接被捕，他怎么？哦，怪兽一个人跑到了 TMA 那个房子去。Regret 这个冲锋的力度很大，但自己第一时间扛不住，自己很危险啊。哇、哦、但是黑猪很猛，这枪没人了 MCG 是，然后现在就把坦克夹在这个中间，队友一爆点雷也不用，黑猪就直接骑过来。哇，可以啊， VLG 越打越顺了。这个专场其实挺难防守的，这个头顶 DT 等会可以很顺利的摸他们。嗯，因为附近 DT 的墙，就是附近的压力也不大。Jeff 也是不停的在争取这个分数，两个人先去踩了一个圈，另外两个人在圈面的房子去压这一手控边。哎呦，好准的 T9， 再打一个 YLG， 只剩下了黑猪。稍微停车找个高点跟 SMS 对对枪了、反正两个队应该都差不多近了。长开枪被对方甩过来的车，下面有暗器，这个暗器还挺大的，名气大名气。等一下那个万磁王，嗯，万磁王的招牌技能就是拿一堆车扔自己的对手，扔别人，砸别人。对，位置是能避开山脚下的 Perro 那个枪线的。嗯，有没有可能给 DDT 来一记重创？他们肯定是默认这个防区有人来打的。对，
肯定这个高点不可能没人，对吧？嗯，视野又好。好 ，A 猪也无了啊。那 GFY 其实南部基本上进蓝白之间已经干净了，夹着打，把 SN 夹着打这一波。好，手雷解决。嗯，长虹已经五个人头了。哎。GFY 满编目前十个腿了感觉，对，拍肉什么情况，拍肉现在第八名，哎呦 DT 已经混上来了， DT 这个什么2014已经混到 DT 防区旁。不完啊， GFY 是被 CTG 抽倒了一个在半路上，是的，拍肉的话也是慢慢慢慢的靠近底坡，抓到了机会，双方应该对彼此信息都非常敏感。我拿分了。啊，但是在烟里有个兄弟把包打起来之后，有一个输出的机会，小虎被反杀了。露露稳住了。嗯，露露在单挑方面的能力非常强，就这个兄弟。声明。是的。都在附近。好，这边 AG 拿了一分。是的。嗯，哦，许生这个时候被 Jacking 给放倒，那这样的话旁边 Perro 可以观察一下目前对手的一个站位情况。哇，Cobra Cobra 好稳，好准啊，这枪你听他大炮的那个子弹声音。对，就是两枪投篮，可直接被秒了， DDT 果然还是往 Perro 这边看了。是的，始终是 DDT 这个视野好。嗯嗯，他们现在没办法流通 Monkey 那个位置，就把他们直接卡死。哎， GFY 果然去，不是 GFY 去找 CTG 打，但是这一波的话完全是被 CTG 摁在地底下锤。 CTG 这里只有三个人啊， CTG 他们没车吗？的他们应该没车，所以才跑过去，他们没有开车。好的，先看近点啊， CTG 还在狂上 Monkey King， 这里也看花刷屏 ，KK， 哇，丝滑，这丝滑了，我当时还觉得他一个人在这里，单个 DDT 的冲锋，惊呆了，惊呆了，好，莱昂 KK 倒地，土路终于附近打起来了，这波看是 TMA 的机会还是 Pyro 的机会，两个队一个第八一个第九。是的，主要是 TMA 他可以反手掏一波 Perro 的屁股啊，这个时候又倒地了一个 LKK 啊 Perro， 这个时候谁能拯救 Perro， 看一下 Perro 几兄弟的位置，小铃铛先往后拉一下，雷嗯， Cobra 那个地方基本上是握住了 Perro 的命门， Cobra 那个地方太危险了，对于 Perro 来讲，哇，这个手雷炸到了 AZ 脚边，只能去绕，其实现在只能靠这个绕一个侧身看能不能抓到机会，对方毕竟人比你稍微多一个的投掷物呢，投掷物我冲锋的质量了，小铃铛先顶第一个，但是被 Flying 打掉了，哦，队友这个补枪稍微那一点啊，哦，想拉枪打第二个没有机会 ，AP 直接打掉了，但是头顶的 Flying 啊，还是非常的致命。是的 ，TMA 这一波补枪效率，就是这一波输就输在，就 Pyro 就是输在那个补枪效率。嗯。不过最后得力的还是 XCG 啊。XCG 把人打光吃鸡，能不能超过 GFY 的分数呢？现在场上只有。感觉这把反正 CTG 吃鸡的概率最大嘛，六加四嘛，十好像超不了，好像超不了，超不了，而且他这把也超不了，吃鸡也很难了、嗯、哇 CTG 太恐怖了，刚才四个人打两队，太顶了，一个人、这个、对，一个人顶一队，对，他一个人先把 DDT 打了，剩下三个人接了一整队的 GFY， 太吓人了。
直接刮一波。先看这个战局啊，先看完我们一会儿再聊。哦哟，看一下这个出枪 Caddy， 对方 Gis Baby 就是一个残废，就一枪，没问题，暴露无疑。XCG 吃鸡要被四个人围攻，应该是吃个鸡屁股、鸡腿啊，鸡 DDT。五 V 没有人头，让一个，五 V 没有人头，不让啊，这黄刀不让啊。好的，然后最后也是在今天突围赛的最后一局，恭喜这个 CTG 啊，是拿到了10个淘汰。